睡前读一本书。今天来读的是我可能错了。你今天有没有跟谁争过一件事？不一定要吵起来才算，可能只是在心里，开会的时候你没说出口的那句他根本不懂，或者讯息打到一半又删掉的那段话，也可能什么都没发生。你只是躺下来以后，脑袋自动重播了那个画面，你把当时该说没说的话在心里重新说了一次，这次说的比较好，比较有力，对方没有话回，然后你更清醒了。我们每天都在做这件事，不是因为我们爱吵架，是因为我们很确定自己是对的。这本书最不舒服的地方是，它会让你发现，让你今晚睡不着的不是那个人，是你确信自己没错的那个念头。这个念头很安静，它不吵，它只是一直在。它让你反复整理证据，让你在心里开一场没有观众的辩论会，让你在凌晨2点还在想，我明明就没有错。他站在你这边，他保护你，可是他也不让你睡。写这本书的人花了17年在森林里，就为了学会怎么跟这个念头相处。他最后找到的方法只有一句话，短到你会觉得被骗。我们今晚会慢慢走到那句话。这本书讲的跟一种动物有关，一种挂在树上一辈子不急着下来的动物，它叫比约恩·纳提科·林德布劳，瑞典人。26岁那年，他是一家跨国企业里最年轻的财务主管。你可以想象那个画面，西装、机场、报表，一年比一年好看的数字。他很会做这件事，他也知道自己很会，周围的人都觉得他前面那条路已经铺好了，只要走下去就好。然后有一天，他坐在办公室里，看着手上的资料，心里浮出一句话，书里他写得很淡，大意是，这不是我的人生，不是崩溃，不是意外，也没有谁对不起他，就是一个很清楚很安静的认知，像有人在你耳边讲了一句实话，你没办法假装没听到。他辞职了，他把那条铺好的路留在原地，飞去泰国，走进一座森林里的寺院，剃度出家。那年他20几岁，他在那座森林里待了17年。17年是多久？你现在回头想想17年前的自己，那大概是另外一个人了。他在那里没有薪水，没有职称，没有手机，一天走几个小时的路，托钵、打坐、扫地，然后再打坐。他的名字被换掉，换成一个巴利文的法名。他从那个很会做事的人，变成一个没有人需要知道他是谁的人。如果故事停在这里，这是一个很漂亮的故事。企业精英放下一切，在森林里找到平静。我们都听过这种故事，但这本书不是这样写的。17年后，他还俗了。回到瑞典的时候，他30多岁，快40，没有履历，没有存款，没有工作经验。履历表上那17年是空的，你要怎么写？写在森林里吗？他投出去的工作没有回音，他住回母亲家，然后他掉进了严重的忧郁。这是这本书最诚实的地方，也是他为什么值得你花1个晚上听完的原因。一个在森林里修行了17年的人，回到城市还是会忧郁。修行没有给他免疫力，那17年不是一张保证书。后来他被诊断出渐冻症，他在确诊之后的那几年公开演讲，上访谈节目，写下这本书，然后在2022年1月离开。我要你记住的不是他出国家，是他出家17年之后还是会忧郁，还是会怕，然后他还是说我可能错了。这样一个人讲的话分量不太一样。好，我们回到这本书。这本书的核心其实就是一句话，就是书名，我可能错了。书里他说，这是他学过最有用的一句咒语，不是拿来让别人开心的，不是社交场合的客套，是拿来对自己说的。你可能会觉得这句话有什么难的？那你现在想一件事，想一个最近让你不舒服的人，想好了吗？现在在心里对着那件事说一次，我可能错了。会卡住，不是因为你不够谦虚，是因为你的脑袋马上会跳出来说，等一下，这件事我真的没有错，你要我认什么？看到了吗？你的脑袋不是在讲道理，它是在防守。他以为只要承认一点点可能，你整个人就会塌掉。
这本书要讲的就是这个防守，他花了整本书只为了让你发现一件事，那个防守很累，而且他保护的东西其实没有你以为的那么需要保护。他在森林里待了17年才把这句话真的说出来。所以先讲他是在什么情况下学到它的。在那座寺院里，他不是一个人，一个僧团就是一群人住在一起，一起吃饭，一起工作，一起在同一个屋檐下过很多年。你可能以为出家人不会有摩擦，书里写的完全相反。他说僧团里的冲突跟任何一个办公室、任何一个家庭没有两样，谁的东西放错位置，谁做事的方法不对，谁对戒律的理解太松或太紧，少了外面世界那些噪音以后，这些小事反而变得更清楚、更大声。他说有一段时间，他被某些事情困住，在心里跟人争辩了非常久，争辩的对象根本不在场，整场辩论从头到尾只有他一个人。后来寺里一位资深的法师教了他一句话，那位法师说，如果你要学一句咒语，就学这句，我可能错了，而且要说3次，我可能错了，我可能错了，我可能错了。他一开始觉得这也太简单，可是他开始用，他发现在快要吵起来的那个瞬间，在心里默念这3次，事情会松掉。不是他突然变得宽容，是那句话让他多争取到了2秒钟。我觉得这是这本书最实用的地方。他不要求你变成一个更好的人，他只要求你在确信自己是对的那一刻，插进一个2秒钟的缝。因为冲突真正麻烦的从来不是意见不同，是2个人都在用全部的力气证明自己不用改。你想想你上次跟人吵到最后的样子，到后面你们其实已经不再吵原本那件事了，对不对？你们在吵的是谁要先退，那个东西才重。我可能错了的作用不是让你认输，是让你先把手上那把刀放下来一下下，看看还需不需要拿着。而且大部分时候你会发现你根本不需要。书里他很清楚地说，这句话不是要拿去对别人讲的，你不需要在会议上说我可能错了来显得自己很有度量，那反而是另一种表演。这句话是对自己说的，在心里别人不会知道。它是一颗止痛药，痛的是你，药也是给你吃的。不过如果你真的开始用，你会遇到一个问题，你会发现你根本停不下来。你会在心里对自己说我可能错了，然后下一秒脑袋还是继续讲他想讲的。他不理你，因为在那句咒语底下还有一个更难处理的东西。他一天讲几万句话，而你从来没有怀疑过他。一天几万句话的那个东西就是你脑袋里的声音。这本书里还有另一句话跟书名一样重要，他说不要相信你的每一个念头。注意，不是不要有念头，是不要相信每一个。这2件事差很多。很多人一听到修行就以为目标是把脑袋清空。书里他讲得很老实，他在森林里打坐了17年，脑袋从来没有真的安静过。念头会来，这不是你的问题，这是脑袋的工作。问题在于念头一出现你就自动盖章。我举个你今天可能就发生过的例子，你传讯息给一个人，他读了没有回，念头出现，他是不是在生我的气？你注意一下这里发生什么事，这只是一个念头，它没有任何证据。可是它一出现，你的身体就开始反应了，胸口闷一下，你把对话往上滑，重看自己传的那句话，开始找哪里有问题。20分钟过去了，你已经在脑袋里跟他吵完一轮，也和好一轮了，而他可能只是在开车。这件事真正花掉你的不是那20分钟，是那20分钟结束以后，你已经有点怕他了。你下次传讯息会多想一下，会把语气改得客气一点。一个从来没发生过的误会已经开始改变你们2个人相处的方式。念头最厉害的地方就在这里，它不需要是真的，它只要被相信就会产生真的后果。书里有一段讲得很好，他说我们不是被事情困住，我们是被自己对事情的解释困住。事情本身通常很短，讯息没回，就这样5个字讲完，是解释很长。他在森林第1年就是被自己的解释整惨的。我们会想象一个人放下工作走进森林，应该是安静的、放松的，
他写的完全不是。他说他刚出家那段时间非常痛苦，他曾经很想逃走。他躺在那里，脑袋一句接一句地问他：你在干嘛？你把那份工作丢掉了？你的同学现在在哪里？你30岁了，什么都没有，你这样做是不是根本错了？你听这几句是不是很耳熟？这就是这本书最狠也最温柔的一件事。他发现那些声音不是森林里才有的，是他自己带进去的。他以为他把生活丢在瑞典了，其实他把整个脑袋一起打包带上飞机。所以他说了那句话：不要相信你的每一个念头。他的方法不是消灭它，是换一个位置听它。原本是我是失败的，换成我注意到我有一个念头说我是失败的。你念一次看看，差别在哪里？第一句话，你就在里面，你就是那个失败。第二句话，你在旁边，你在听，从里面搬到旁边，就这么一小步。可是那一小步就是全部，因为只要你还在里面，你能做的只有跟自己打架。一站到旁边，你才有办法问一句：这是真的吗？他说的更直接，那个声音不是你，他比较像一个房客，住得比较久，讲话比较大声，还以为房子是他的。如果你今晚只带走一句话，可以是这句：你不是那个声音，你是听到那个声音的人。好，这是第一件事，听到声音。第二件事比较难一点，因为当你发现那个声音不是你，下一个问题马上就来了：那我是谁？这对他来说不是哲学题，他这辈子被迫回答过2次，而且2次答案都被拿走。第一次是他辞职走进森林那天，他放掉的不只是薪水，他放掉的是一个很会做事的年轻主管这个身份。那个身份是他从20几岁一路建立起来的，是他知道自己是谁的方式。他一飞去泰国，那个人就没有了。听起来很勇敢。第二次比较不勇敢，17年后他还俗，这一次他放掉的是一个修行了17年的僧人这个身份，而且这次没有人帮他鼓掌。第一次辞职，别人会说哇，好有勇气。第二次还俗，别人心里想的是，所以他撑不下去了。他回到瑞典，快40岁，没有履历，没有存款，没有职称，他寄出去的求职信没有人回。他住在母亲家里，他去买东西的时候会想，站在旁边排队的这些人，没有一个人知道我刚刚过完那17年，也不需要知道。我觉得这一段是这本书真正贵的地方。我们平常讲放下，讲得很轻松，好像放下就会变好。他这2次放下，一次通往森林，一次通往忧郁。放下不保证你会好，那为什么还要放？书里他的答案大概是这样：放下不是为了得到更好的东西，放下只是承认你本来就没有抓住过任何东西。那个职称，那个名字，那个我是谁，你以为你握着它们，其实它们一直在自己走。我们抓的不是东西，我们抓的是我知道我是谁这个感觉。你可以用一个很小的地方检查这件事。你去参加一个场合，有人问你你是做什么的，你回答完那句话之后，注意一下自己的身体。有时候你会松一口气，有时候你会有点想解释。那个想解释的瞬间，就是你在抓。他还俗以后，很长一段时间答不出那个问题。他不能说我是财务主管，那是20年前的事。他也不能说我是僧人，他已经还俗了。他站在那里，手上什么都没有。那你会问，都放掉了，那还剩什么？他写在书里的那个答案其实蛮朴素的，剩下这个正在呼吸、正在走路、正在洗碗的人，他没有名字也可以活。不过我要很诚实地说，他还俗后那几年并没有靠这个答案好过来，因为他遇到了一个更硬的东西。那个东西不是失去，是不知道。不知道比失去难受，失去至少是明确的，你知道发生什么事了，你可以难过，可以慢慢收拾。不知道不一样，不知道会一直开着。他还俗后那几年就是这样，他不知道自己接下来要做什么，不知道那17年算不算浪费，不知道自己是不是做了一个错的离谱的决定。这些问题没有答案，而没有答案的问题，脑袋是不会放过的。
书里他写那段忧郁写得很坦白，不是文青式的忧郁，是真的起不来。他说有一段时间连最基本的事情都变得很重。我想在这里停一下，讲一件我觉得很重要的事。一个修行了17年的人会忧郁，这件事应该要让我们松一口气，而不是失望。因为它证明了一件事，你现在的痛苦不是因为你不够努力。我们这个时代很喜欢把心理状态变成一种考试。你睡不着，是不是你没有做好睡前仪式？你焦虑，是不是你冥想的时数不够？你不快乐，是不是你还不够感恩？这些话听起来像在帮你，其实是在你已经很痛的时候再多给你一份作业。这本书没有这样做，他只是诚实地说，我修行17年，我也倒下来过。那他是怎么跟不知道相处的？书里有一个观点我很喜欢，他说我们以为焦虑是因为坏事会发生，其实不是。焦虑是因为我们没办法忍受，还不知道。你想想看，等检查报告的那3天比拿到报告那一天难熬，等对方回复的那个晚上比真的被拒绝还难熬。因为在还没知道之前，脑袋会把所有版本都演一遍，而且他偏心，他演坏的那几个特别用力。我们以为自己在准备，其实我们是在受苦，然后把它叫做准备。而且你演的那几个版本通常一个都不会发生，真正发生的那个往往是你完全没想到的。所以那几十次预演一次都没有用到，他们唯一的功能是让你在事情还没来之前就先痛了几十次。书里有一句意思大概是这样，他过去为很多事情担心过，其中大部分从来没有发生。那怎么办？他的答案不是往好的想，他很反对那种硬要正面的东西。他的答案比较像是把我不知道从一个要赶快解决的问题变成一个可以待着的地方。我知道这听起来有点抽象，所以讲一个很具体的做法。今晚如果你躺下来，脑袋开始问你，那如果怎么办？你不用回答他，你可以在心里说一句，我现在不知道，而我现在也不需要知道。不需要知道这4个字是关键，因为脑袋之所以一直问，是因为他以为现在就得有答案。你只要跟他说现在不用，他会安静一点点，不会全好，但会松。而他之所以能讲这句话，是因为他后来遇到了一个真的没有答案的处境。那年他从瑞典的医院走出来，医生刚刚跟他说了一个病名，渐冻症。这个病会让他的肌肉一块一块停下来，先是手，再来是脚，然后是说话，然后是吞咽，最后是呼吸。他的脑袋会完全清楚，清楚到最后一刻。没有药，没有%几的存活率可以查，没有如果你努力一点就会怎样。他走出那栋建筑物，外面是普通的一天，有人在等红绿灯，有人在讲电话。书里有一句话我一直记得，他说在那个当下，他心里浮上来的不是愤怒，也不是为什么是我，是我不害怕，我只是很舍不得。你听听这2句话的差别。我不害怕，是因为他已经花了几十年练习不去相信脑袋自动播放的那些画面。恐惧大部分不是活在此刻的，恐惧是活在未来的。我以后会怎么样？我会不会说不出话？我会不会很难看？那些都还没发生。我很舍不得，是因为他爱的东西是真的。舍不得是爱的形状，他没有把舍不得修掉，他只是不再拿未来的画面来吓自己。我觉得这是全书最重的一段，也是最轻的一段，因为他把活在当下这5个字从一句标语变成一个人在医院门口的真实动作。他不是不知道自己会死，他只是决定今天先过今天。他确诊之后做了什么呢？他到处讲话，他上访谈节目，他公开演讲，他写下这本书，他在还能讲的时候把话讲完。你想想那个时间感，他知道自己的声音是有期限的，有一天他会说不出话，而他清楚地知道那一天在前面等他。换成大部分人会用那段时间做什么？我想我大概会拿来害怕，或者拿来整理遗憾。他拿来讲话，他把一个正在关上的门当成一个还开着的门。这件事没有什么壮烈的，他不是英雄型的人。书里他一直在承认自己很普通，他只是很清楚
现在还能讲，那就讲。而他讲的内容，没有一句是你要珍惜生命这种话。他讲的还是那句，我可能错了。他说，就算走到这里，他还是不能确定自己是对的。他不知道死后有什么，他不假装知道，他只是把手上这句话交出来。那一刻我才真的懂，为什么这句话会是书名。我以为那是一句谦虚的话，原来那是一句自由的话。自由在哪里？我们把今晚讲的几件事慢慢收一收。第一件事，他从企业辞职，走进森林，待了17年，他放下一次。第二件事，他在森林里学到一句咒语，不是拿来给别人听的，是在快要吵起来的那个瞬间，在心里默念3次的，我可能错了。他不会让你变成圣人，他只是帮你多争取2秒钟。第三件事，他发现脑袋里那个声音不是他，他一天讲几万句话，而我们从来没有怀疑过他。所以他说，不要相信你的每一个念头，你不是那个声音，你是听到那个声音的人。第四件事，他还俗，回到瑞典，倒下来过。修行17年没有给他免疫力，这件事不是这本书的缺陷，是这本书的担保。第五件事，他在医院门口说，我不害怕，我只是很舍不得。这5件事其实只是一句话的5个角度。我可能错了。我今天晚上想跟你说的是，这句话不是要你变得没有立场，也不是要你什么都答应别人。他处理的是另外一件事，他处理的是你有多用力地抓着我是对的这个感觉，还有你为了抓住它付了多少睡眠。你想想，一个确信自己是对的人，其实过得很紧，他要一直警戒，要一直准备反驳，要随时证明自己不用改，那很累。而一个愿意在心里说我可能错了的人，就有空间了。他可以听别人讲完一句话，可以承认自己不知道，也可以晚上躺下来的时候不用再开那场辩论会。自由不是你赢了，自由是你不用再一直赢。这本书还有很多内容，很多他在森林里的小故事，我们今晚没有时间全部聊完，但我想我们聊到的这些大概就是他的骨头。我可能错了。我第一次看到这个书名的时候，觉得它有点软。一本书叫这个名字，好像作者不太有自信。听完他的人生以后，我的想法整个反过来。一个从企业走进森林，又从森林走回城市，然后在40几岁被医生告知身体会一块一块停下来的人，他大可以写一本很笃定的书，他有那个资格。他没有，他把书名留给了一句不确定的话。我觉得那是他能给我们最贵的一样东西。好，最后我想陪你做一件很小的事。还记得我一开始说的，这本书跟一种动物有关吗？我脑袋里一直有一只树懒，它挂在树上，慢慢地动，一天可能只换2个姿势。它没有在忍耐，它也不是在修行，它只是本来就不急着下来。我喜欢它的地方是，它没有要赢谁，它挂在那里，风吹过去，它也跟着晃一下。它没有抓紧，可是它也没有掉下去。我们花很多力气抓紧，其实是怕掉下去。可是你看它松的时候也好好的。今天晚上你可以试一件事，想一个今天让你不太舒服的人，或一件还没有结果的事，不用想很久，浮出来的那个就对了。然后在心里慢慢说3次，我可能错了，我可能错了，我可能错了。你不用真的相信，你不用真的认为自己错了，你只要说，然后感觉一下胸口那里有没有松一点点。如果没有也没关系，今天先这样。然后你可以再加一句，如果今天有什么还没有答案的事，就跟自己说，我现在不知道，而我现在也不需要知道。那些问题明天还会在，他们不会因为你今晚熬夜想过就变得比较好解决。现在把那只树懒放回你脑袋里，它挂在那根树枝上，眼睛半闭，肚子起伏得很慢。它没有想通任何事，它只是挂着，然后就睡着了。让这个画面陪你睡，晚安。